甩尾区 ，OK， 看看我精湛的甩尾技巧，快点！哎，我真要按你，给我这样子。这个适合你们聊天室。哎，他都很突然，是怎样啦？来看我这甩尾精湛的很。来看我！哎，谁这么一直撞我啊？我去后面，不是谁一直在那边用我，我用前面的，你还用我，不行，不要。虽然我们赢了，但我心情会不爽是正常的吗？啊！这局有料哦，各位，不要撞我啦！不要撞我好不好？没品的人才会撞，没品的人啊！快被你笑死，我快被你们气死。是谁卡在那边？有看到吗？刚刚是谁？这个人没有职业道德，什么路怒症全部崩掉。